这么多年，能寻到相姨生前从不离手的少师，我们也十分慰藉。今日，望我武林中人，莫忘记惩恶扬善、天下太平的理想，不负相姨他心中所愿。 这萧子建，现在是越来越不避讳。哎呀，老四，这都10年了啊！我还以为乔婉冕是你的女人。乔姑娘，她只属于她自己。萧某有幸与诸位一起见证少师剑重现天日。 哎，快看，还真是少师剑呐！李相夷就是用他自创的相夷太剑一战惊绝江湖。听说为了博乔姑娘一笑，在剑柄上系了丈许红绸，在扬州江山笑武顶练了一套醉如狂36剑，引得万人空巷。 不多的时间，却偏偏还有不少眷恋。问过自己千遍万遍，最不舍得是那一个瞬间。就在江湖之上，万里风光，谁不曾流浪？ 谁不是守着聚散的远隔天涯上月亮？就在江湖之上，少年轻狂，千杯不醉如愁肠。人间一趟，如梦一场，江湖相望。 据说争相围观者不知多少，只为目睹那红绸一剑。今日，你们俩也算长了见识了。也只是少时心性，做事情太夸张了而已。是啊，竟这般招摇。哎，你们俩什么态度啊？这可是你们俩无法觊觎的高度，我看你们纯属妒忌。诸位若想尽兴，可上台来比试一番，一炷香内。 只要没有落身台下，谁最后一个摘得绸花，便可亲自仪式少师剑。必须是我！还真是挺热闹的。门主自来不喜寂寞，这回应该挺高兴的吧？这认识你这么久了。 你背的这把刀叫什么呢？刀，刀，没有名字。刀就是刀，要什么名字？取那么多花里胡哨的名字，最后还是落入他人之手。说了算。还不拿回你的剑？谁的？这李相夷都已经死了10年了。哼，输给我这么放不下？ 李莲花，你怎么上来了？还有人这面具。相见落花有主。
别莲花，你踩了什么狗屎运啊？狗你个头啊！这位朋友并非是四顾门的故友，未曾见过，敢问尊姓大名啊？哦，在下姓李。李什么？李莲花。哦，原来是李神医啊！久闻大名。那今日试少时剑的机会就落在你的身上了。可是在下这不太会使剑啊。小声，小声，这就打来了！哎，各位，是萧大侠说的，相敬摘的花便可，怎么不算呢？各位可都是江湖上响当当的人物，别不服输啊，是吧？方公子说的在理，李神医与相医同姓，也算缘分。李神医，试剑吧！快去，快去，快去啊！你竟敢毁少师！啊，各位，有话好说，这当中肯定有误会。嘿嘿，这剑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啊，这个剑是假的呀。你为什么说是假的？这个剑啊，仿的真像，连剑柄上的雕纹它都完美无缺。可我听闻李相医15岁就得此剑，剑不离手5年，但是这个剑柄上却没有丝毫的磨损，实在是太奇怪了，一点磨损都没有。来，看看。当年相医与无忧剑客一战，最后为保全无忧的性命，他反手用剑柄抵住了无忧的杀招，这把剑却毫无损伤，确实是假的。这不是我寻回的少师，吉恩主，剑被调包了。假的吧？您看，3日前，乔女侠和萧大侠带着少师剑，将少师剑存放此处，剑室管理严格。这几日没有任何人进出过此地。今日赏剑大会开始前，是我和石水将剑取出来，应该没有任何人有机会可以将此剑调包。你们看，这里好像有问题。好家伙，这儿怎么有个地道啊？到底是谁什么时候挖的？这地道也不知道通向哪，要不要下去看看？
阿明，地洞空气定不好，别激起你的喘症，你在上面等着吧。不，少师是我千辛万苦寻回来的，让我干等着，我怎能安心？走吧。这洞少说有半个月了，可少师剑3天前才被送到了百川院的剑士密库当中，难道有人未卜先知了？半个月前，那时我已写信给几院主，议定了将少师剑存放在剑士密库的事。能接触到我们来往信函的人并不多，看来我们得从身边人查起了。这地道够长的，这处有明显分界。我们刚走过来这段才是新挖的，往这边就有些时候了，起码有10年了。所以有人就着老地道挖了一条通往剑室的路。10年前，百川院是四顾门的分院，我们常住于此，还有这么长一条地道，你们知道吗？这地道，阿明，你是不是不舒服？林莲花，过来看。哎，借过一下。死了，是被当兄迷剑所杀，有2个时辰了。阿柔，阿柔，这是我的婢女阿柔，难怪我从今日起来就找不到她。他可知道少师存放剑士密库的事？他一直跟在我身边，和几院主的信件往来，都是他传递寄送。伤口薄而利，这宽度，像是少师留下来的。这处有2种血印，血印并不凌乱，2人并没有发生争斗，他们相对而立，阿柔猝不及防被杀害。应该是阿柔与人合谋调包盗走了少师剑，却被合谋者灭口。这脚印大小，一看就是个男的。你猜的没有错。这么一看呢，应该是藏在普渡寺。这说了也巧了，普渡寺的和尚呢，都穿这种自制的小草鞋，外面可没有。半个月前呢，普渡寺来了一个新的厨子。半个月前？这也太巧了。是啊，太巧了。这墙壁上有一丝裂痕，似与外界相通。到那境人提醒探查时，那境人已不知了去向。没想到他竟是这般穷凶极恶之徒。百川院和普渡寺合力，定能找到那贼人。但愿如此，阿弥陀佛。乔姑娘，你可认得上面字迹？是阿柔的字，郎痴迷于此剑，自愧于我家小姐，亦不愿郎心有遗憾，愿为郎取来一个，再将剑归还，不令人发现。看来这个阿如姑娘是被情爱所骗，原本只想着换了剑，给这痴迷少师的情郎瞧一瞧，却没想到这情郎别有心思，杀人夺剑。是啊，阿柔糊涂，白白葬送了性命。好，那还要劳烦萧大侠和方施主，带我2位弟子再下地道，
将那位女施主尸首带上来。没问题。乔施主，不如先到老衲禅房稍坐，喝茶等候片刻。李施主一起吧。二位请吧。原来方丈与李先生早相识。是啊，相识早晚都没关系，人生何处不相逢啊？只怕重见之时，故人对面不相识。方丈何意？难道李先生，我们以前见过？哦，那自是不曾。无料方丈呢，他讲经讲习惯了，爱谈参透人世的了悟之言。只是我个人呢，不太相信什么恒定的法则，那都是个人的选择罢了。正所谓因缘际会，顺应天成。前日因，今时果，躲不开的何不面对呀？李施主应该有许多话要对乔女侠说才是，干嘛只对着老衲唠叨啊？老衲管不了闲事，讲经堂讲经去了，你们聊。李先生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？是这个样子的啊，我少时呢，曾在这个普渡寺住过一阵子，结识了一位小沙弥，他叫做慧元。后来才知，他加入了金渊盟，叫做失魂。失魂，这名字我听过的，我定帮先生查清楚。那就有劳乔姑娘了。啊，那我去添点水。乔姑娘，乔姑娘，乔姑娘，你怎么了？他们该出来了，我去看看李先生所闻之事，我查到就告知先生。什么时候开始对女人束手束脚了？为什么不告诉他你是谁？还是觉得现在的自己比不上以前的李相夷？李盟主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爱管别人的闲事了呀？哼，我就是觉得你这副为爱自苦的样子挺新鲜的，别剪不断理还乱，牵扯我们要做的事。李盟主啊，别人的人和事早都与我无关。得到失魂的消息，我们立刻就走。哎，李莲花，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萧大侠和乔姑娘回百川院了，事都办妥了。不过乔女侠说窗外看见个人影，于是便追了出去。等我们追出去的时候，乔女侠和人影都没了，大家正四处找人呢。行，那我们分头找。哎，李莲花，哎，这个李莲花还真是紧张乔女侠，只可惜怕是要落空了。
诗水姑娘。杨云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鬼鬼祟祟的。诗水姑娘别误会，在下原本是想来参加赏剑大会的，谁知路上有事耽搁了。等赶来时，便听说少师剑丢了。所以监察司是过来看笑话的吗？不，在下绝无此意。现在是剑丢了的问题吗？现在是连人都丢了。哎，诗水姑娘，诗水姑娘。 找人啊！你知道他在哪？我看到他追这个和尚，却被反制拖走了，好像就是你们要找的杀人盗剑的假和尚。你袖手旁观，他被带去哪？还能从你的眼神中看到杀意，真是让人欣慰啊！李相义还没死。狄飞生，你最好不要跟我开玩笑。乔万年在哪？ 沙柔跟你说香灰粉能引发我的转正，你拿来对付我，他对你只是无话不说。都是他逼我的。我说了，我不是不还少师，我只是想留他在我身边多待几日。当今武林，谁不贪恋这把天下第一的宝剑？你害死了阿柔，还这般懦弱的为自己开脱。够了！你们封了山口，把我困在这里，走投无路，我只能绑了你，剁了你一只手送给他们。乔姑娘还好吗？李先生，为何在此？哈，大家呢都在分头找你，我不过是正巧遇上而已。我这功夫不济，就只好搞偷袭了。我给你解开吧。李先生不顾危险来救我，此大恩，万免铭记。乔姑娘不必客气，这个人啊实在是太无耻。 这什么好东西啊？还不能看，一个镯子。这青鸾玉镯是我萧家的祖传之物，与我那破军剑上的碧玉雕花正是一对儿。哦，原来是给未来的娘子。怎么，有心上人了？刚才被狠磕一下，我害怕磕坏了，还好没事。乔姑娘，看来你很珍视这个玉镯。 我们还是赶紧出去吧。嗯，小心啊！相宜已去，四顾门损失惨重，倒不如今日就将四顾门丧了。你要解散四顾门？两位门主没了，人心也散了，又何必勉强支撑？ 怎么了？我总觉得相宜回来了。我不该给他写那封信的。你在1个月前给他写的信。 他那么骄傲的一个人，我却说要离开他，可我太累了，追着他我真是太累了。阿冕得君爱护，相随相伴几载，永刻于心。知君胸怀广大，令阿冕敬仰骄傲。
又叫阿冕惶恐。君爱江湖喧嚣，爱武林之高，阿冕只能紧紧跟随君身后，疲惫不堪。君终如日光之芒，何其耀眼夺目。然谁人又可一直仰视日光？阿冕心倦，敬君却无法再伴君同行，无法再爱君如故，以此心与君绝笔。永驻君，身长剑，虽无忧，还却平生所愿。阿冕留。李相夷啊，李相夷，你只当大家仰仗你敬重，却不知你已成为他人心中所累。对不起，安娜。乔姑娘，我看这普渡寺和百川院的路口实在是太远了，不如我们加快脚步。小心台阶。乔姑娘，我之前听萧大侠说过，你有喘症，不如先坐下来歇歇吧。啊，慢点。阿冕，你怎么样了？相依，相依，你来了。你今天肯跟我说话了吗？还是不可以？我知道你恨乔姑娘，你别胡思乱想了，我先送你回去吧。不，我不要走，我不要回去。相依，不要走。相依，你还记不记得这里？那个时候，你用一句话不说，跑去办什么孤注比试，我又担心又生气，让你不要出现在我面前。所以我把这个地道来接你。那个时候，总想让你高兴一下，可你又总怪我不懂你。而我呢，一心也只想着四顾门。却也忽略了你的感受。你怎么明白的这么晚？已经晚了，相依，我找不到，我找不到，我也等不到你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？阿冕，忘了吧，过你该有的幸福日子。紫金人常这样劝我，
可我等着你，这世上就多一个人认为你还活着，那也许你就多一点活着回来的可能。我对不起你，我也辜负了自己的真心，对不起他。可以发现，找遍了，都没有人影。俺们定是被那贼人抓走了，也有可能下山了。我现在就下山追，你赶紧通知百川院的人也下山追啊！好。阿飞，你怎么也在这儿啊？哎，我问你，你见到乔姑娘了吗？与我何干？哎，等等，乔姑娘跟你没关系，那你可见过李莲花了？她说她要去找人，结果人也没了，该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你们俩老有一场，总得关心一下她去哪儿了吧？他和你说我们老有一场，有意思。哎，你把话说清楚呀！奇奇怪怪。乔姑娘，乔姑娘，你还好吗？刚刚你病发的时候，一直哭着在说梦话呢。我这呢，正好有药丸，你可以先缓解一下。这香囊为何在你这里？你……哦，这个香囊是我在东海行医之时，偶然在海滩上捡到的。你认得此物吗？你发现的只有这香囊吗？当时海面上死了很多的人，这个香囊只是我在其中一具尸体当中发现的。怎么了，乔姑娘？什么样子？你见到的人什么样子？这个好像也记得不太清楚，不过我记得的是，那个人大约20岁左右吧，面容看不清楚。啊，他的左腕上好像有一串佛珠串。那是我给他求的。哦，这原来是乔姑娘的一位朋友啊。当时我只能先回去找人帮忙，可没想到回来的时候，他已经被海浪卷走了。现在想来这件事真的很遗憾。别说了。
你找到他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这么相信我，大约有10年。对不起，阿冕，总让你伤心，却无法不让。此经他对你一心一意，我看得出，你也依恋着他。别为难自己了，你往后要幸福。乔姑娘，我先送你回去吧。住手！不许碰他！萧大侠这是要干什么？他试图对阿冕不轨，该他所受。若是阿冕有任何闪失，我要他的命！不问缘由，枉断是非就出手伤人，亏你还是四顾门的人。四顾门已经散了10年了，你这话打哪说起？这贼人我要一并带走。萧大侠未免太仗势欺人了吧？百川院好歹给我们天机堂3分薄面，你若是敢欺负我方多病的朋友，就别怪我撕破脸了。萧大侠，你不要误会，我只是碰巧遇见乔姑娘，被人挟持进了地道，才跟了进去。哼，还敢编造救美之词，你也配？子敬，住手！我先不跟你们计较，我带阿冕回去。阿冕，来。这萧子敬什么毛病啊？天机堂少堂主果然威武，但你和当今大侠撕破脸，这还怎么进百川院啊？本少爷就是看不惯他仗势欺人的做派，管他那么多呢。你怎么样啊？还好，没事。大哥，乔姑娘她怎么样了？喘症发作，幸好吃了李神医的药，已无大碍。乔姑娘难道就没说别的吗？李神医为何敢去救她？乔姑娘难道不觉得李神医似曾相识吗？比丘，你到底要问什么？大哥难道不觉得那李莲花的相貌与门主有些相似吗？要解必查之毒，除了要及时服下独门解药之外，另一解法便是无了的范术金针。这些年来，假冒门主的骗子还少吗？若是范术解毒，这无了又有什么理由不告诉我们呢？是啊，比丘，我觉得他的年龄、身量、武功都和门主不符合，只眉眼有5分相像，但细看又不像啊。大哥，我觉得我还是要再去试试的。都怪我当年一时糊涂。啊，是几位院主。好，你身体虚弱，就不要起来了。这见笑了。昨日多亏李神医，我们才能寻回少师。今日我特意将其带来，好让李神医一睹少师剑。请。哈，
这几位院主真会开玩笑，这宝剑我哪有资格？李神医言重了，上手试试，无碍的。那我就试试。哎呦！这实在是见效了。这把剑实在是拔不动。我觉得吧，我能默默健身，就已经是莫大的荣幸了。哎呦，还请几位院主收好。哎，啊，还特别的沉。是我们考虑不周，这李神医的身体虚弱，的确是拿不动这把剑。好剑。这个李神医啊，在下一直有一个小小的疑问啊，你为何一直不以真面目示人啊？啊，你为何一直不以真面目示人啊？啊，白院主啊，其实是这样的，我呢，就是一个江湖游医，居无定所了，救死扶伤呢，也是我的职责。再说了，我这救好了好人，这坏人要杀我；我这救好了坏人呢，这好人也不太愿意。如今这个赏剑大会这么多人，仇家也蛮多的，我戴这个面具，也不过分吧？哎，李神医，可为何我总是觉得好像在哪儿见过你？见过？没错。难不成云院主你见过我的兄长？你兄长？你真的见过我兄长？哦，不好意思，云院主。没错，我呢确实有一胎同胞的一个哥哥，我娘亲取名，一个叫李莲蓬，一个叫李莲花。李莲蓬？莲蓬是兄长，我呢就是个弟弟啊。我们从小家境贫寒。我兄长在出生没多久的时候，就被一个老人给抱走了，给他做了义子。从那以后，我再也没有见到过他。不过我也听说过，说我这个莲蓬哥哥很厉害，所以这个世界上长得像我的人也是有的。哼，李莲蓬，这千真万确，我从不骗人的。可是李神医，你既家境贫寒，那莲花楼房屋结构奇巧，雕工精美，价值不菲，又是从何而来啊？当年我看到海边飘来一艘很烂的大船，它飘在海上无人问津，我就把这些木块捡了起来，拼成了莲花楼。你们可以去海边找渔民问一问，绝对不是我偷来的。嗨，李神医啊，这是哪儿的话呀？这比丘啊，就是随便一问。平川，刚刚是我冒失了，想必李神医昨夜至今还未吃过东西。这是我特意差人从醉江楼买来的花生粥。李神医，尝尝。嗨，那就多谢云院主了。小弟，你给我搁着，我等会喝啊。这花生粥若是凉了，可就辜负我云某的一番好意了。还是趁热喝吧。哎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就闻着就香，一看就不错啊。
这汤粥怎么有花生？有何不可？相宜吃这个会有过敏之症。啊，这又过敏了。你既中了百毒之首，从此便没有任何毒可以为难你了。啊，厉神医，你还需要休养，那我们就不打扰你了。我也吃够了，谢谢啊。那我就不送了。走。李莲花，你说有个人为了个女人，就对他自己最敬重的朋友下毒，害他跌入了东海，尸骨无存。你说这个人该不该死？该死，确实该死。这个人可有害他之心啊？那个女人说，不想李相爷出现在东海之滨，她不允许狄飞生死在别人手上。可门主的武功深不可测，我若是不下最剧烈的毒，又怎能拦得住他？我本以为只需要拦他一时，反正我有解药在手，不要紧的。可事情并不是这样，解药根本就是假的。这一切都只是因为我蠢得可笑。纵使我没有害他之心，可也有了害他之事。若你是门主，定当会恨我入骨吧？我若是他的话，我当然要恨你啊。但你想一想，你都说他已经死了的人怎么会恨你呢？再说了，什么恩怨也都烟消云散了，早都已经成为往事了。我觉得吧，都忘记了。真的该忘记吗？怎么样？测试过了，根本就不是。原来真的不是他。李先生，乔姑娘，上次李先生拜托我查尸魂的下落，我查到一些线索。10年前我们放走他时，他曾写过一封书信道谢，是出自薛玉镇采莲庄。不过这也是10年前的事了。这人海茫茫，能得一些细微的线索也是不易了。多谢乔姑娘。李先生不必客气。其实今天我来，还有一事。乔姑娘，你说。昨天那个香囊。哦，你不说，我倒是给忘了。萧大侠昨日带你匆匆离去，我便把它收了起来。这个本是乔姑娘的固有之物，应当还你。乔姑娘，这香囊是我亲手给她做的。10年了，我守着这个念想，苦苦等了10年。虽然也早想过，即使他迟迟不回来，便是他了。只是，虽然我心里早有准备，可真到听到他跟死扯上关系，我还是
乔姑娘，斯人已去，也不用太伤怀了。李先生，我曾经有过一瞬间，产生了一些荒唐的念头。不过是我接受不了现实，自欺欺人罢了。如今，我也该醒了。这是他的贴身之物，随他去也好。这10年的等待都结束了。既是故人，便让他留在故事里。乔姑娘，当安心的向前走。李先生，谢谢你。哟，乔姑娘。哎，这乔姑娘怎么也来了？我可提醒你啊，人家乔姑娘可是名花有主的人，你可少打歪心思啊。我听院里的小和尚说了，说这百川院的院主们都来过了。哦，你刚刚没来，这个几院主给我带来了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少师剑。少师剑，你摸到了？那是自然。实不相瞒，我在地道里救了乔姑娘，哼，他们为了感激我，让我目睹一番，顺便也让我摸了一下。我和你说啊，那把剑还真的挺重的，都摸得我手疼，我一时半会儿还拿不起。你这一天天的踩了什么狗屎运？我想摸都没摸到呢。哎，你看看，这是手的摸书剑啊！你少来，没大没小。你这药已经喝完了，我跟无量和尚说了，他一会儿就来看看你的情况。谢了啊。你以为你还有多久的命够你这样折腾啊？老衲再三叮嘱，只因你有独一无二的扬州慢，这才为自己留下了1成护心脉的内力，每动用1次就会加速毒发。你为何就是不听啊？要知道，这必察之毒会影响脑子的。你这般聪明的人，若是突然变成了疯子傻子，我会很不习惯的。哎，你不习惯也得习惯。老和尚，你别说了，再这么说下去，我头都疼，也听不清楚你说什么。休要打岔。你若再这么妄动真气下去，只恐你难撑到半年光景。这半年就半年呗。先前的情形总不能叫我见死不救的吧？是不能见死不救，还是始终过不了乔女侠这关啊？老和尚，你可别胡说啊！阿冕如今是我找到师兄遗骨的唯一线索，我自然在意他。唉，人死魂归极乐，单施主尸身今在何处？你何必这样执着？不如回来。你见过云比丘？我知道，你并不计较当年他受角力桥的蛊惑，为你下必察之毒之事。必察之毒，我赢了。10年前，那狄飞生一心想与你一战，可他怎么都想不到，他最后赢了本昭的
竟然是身中剧毒之人。那既然你都不在意他帮狄飞升暗害你，为何不回来呀？你自己不愿说，老衲替你说。你一直认为是自己一意孤行向金元盟宣战，结果才导致四顾门58位英雄惨死，四顾门从此四分五裂。你不是无法原谅别人，你是不肯原谅你自己。说完了吗？你说完了，让我来说两句。老和尚，你什么时候变成说书的老和尚了？啊？我不过觉得当这个李相夷实在是太累了。哎，当这个李莲花不是挺好的吗？还能陪你喝喝茶。哎，你也别说了，现在这个时辰，你该给小和尚上课了，还坐在这干什么？要不然这些小和尚又该翻天了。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！李相夷，李相夷，你干嘛呀？10年前你是因为中毒，所以才输给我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这爬人墙角可不是个好习惯。哎呦，这干嘛呀？10年前东海一战，我一直以为险于你半爪，所以才是天下第一。今日你告诉我，胜之不武。你是说这一切你都不知情？你羞辱我！原来如此，罢了，往事如烟去，谁输谁赢都不重要了。重要！我当你是势均力敌的对手，你让我成了一个笑话。狄盟主，这时间都过去这么久了，你将当这个话没有听到，行了吧？不行，我要和你再比一场。堂堂正正再比一场。问题是我没办法再和你比一场。你应该心里很清楚，你既然都听墙角也听到了，哼，如今这个毒已经进入了我的骨髓，内力也只有1成。要不然你看看新的剑无排名，那个浮屠3圣听说挺厉害的，你去找他们比吧。我狄飞升此生只有一个对手，就是李相夷。此生只有一愿，就是赢他。那对不住了，我也帮不了你。现如今，你就是天下第一。我狄飞升何须你承让？不过就是必察之毒，我想办法治好你。哼，听说药魔呢造出这副毒药，天下无人可解。再说了，这个无了和尚医术高明。花了10年的时间都医不好我，他们没办法，不代表我没办法。把洗精法髓诀告诉我，我想办法救你。哼，你当我傻呀？洗精法髓诀很简单，你要是帮我找到我师兄的遗骨，一样换一样，否则一切免谈。你师兄单孤刀的遗骨早就成了一块黄土，即便成了一块黄土。以你我之缘，你有，我就和你换；你没有，我也没有。你当真不怕死？10年之前我就已经是个死人了。那我杀了乔安眠，恃强凌弱，岂不是更加胜之不武？那我就扫平百川院，扫平这个全天下都跟我没关系。把你爪子给我松开，他身体不好，你不知道啊？他连命都不要。你在意什么？你给我听好了，我不管你们俩到底有什么。君子动口不动手，再这样我可就对你不客气了。我就不信你真的什么都不在乎。叫厉情。哎，我说。你跟这个阿飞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一点小误会。编，你继续给我编，我倒要看看什么小误会能让他差点把你掐死了。哎呀，你这再说下去，
我这头都快晕。行了，我就是想提醒你，那个阿飞虽然武功不高，下手却狠，这样的人是一定不能留在身边的。说不定哪天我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他真把你掐死喽。来，给我倒1小时，这手都乏力了。哎，你想，这个阿飞啊，他是怪了点，但是呢，他也不可能想让我死。你刚才也看见了，他这个人疯疯癫癫、神神叨叨，脑子是有点不太正常。再说了，这不还有你吗？哎，对了，昨天让你去百川院查查采莲庄，可有什么发现？你这一天天的憋对心思不告诉我，让我干的事倒挺多。这个采莲庄还真出现过命案。嫁衣杀人。10年间，采莲庄办了3件喜事，死了3个新娘。诡异的是，中间隔了好几年，可这3个新娘死时身上都穿着同一件嫁衣。传说这件嫁衣来路不明，怨气重重，每个穿上它的人都会遭遇不幸。太可怕了！这么多年，3个案子都没有找到凶手的线索，还都是意外结案，搞不好还真是嫁衣惹的祸呢。我刚刚也都看了，这件嫁衣最近一次害命的时候就在前几日，亡者是采莲庄少庄主郭霍的新婚妻子。我还没问你呢，你为什么突然让我查这采莲庄的案子呢？我要寻一人，此人名唤失魂，只要找到他，就能找到我另一个好友的下落。而他最后的消息就在10年前，采莲庄。也是10年前，你这个朋友10年前出现在了采莲庄，而采莲庄第一次发生命案也是10年前，这也太巧了，难道有什么关联吗？你分析的不错，有很大的可能，一连3个命案。方景泰，采莲庄，你还是得去一趟。哼，你少来！你就是想撺掇本少爷帮你找人嘛？我才没那闲工夫呢。这好不容易有了这狄飞升的线索，我必须得找到他。那好吧，但我找到了失魂，顺便帮你问问狄飞升的下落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因为这个失魂就是金渊盟的人。你故意的是不是？所以你去不去？不去。哦，对了，我买了一些虫草、虎骨等名贵药材，拿去补补身子吧。哎，等等，这方多病，你这身无分文的，你哪来的钱买这个？哼，你的？我的？哼，你从哪里找到的？你的抽屉、柜子还有床头。哦，对了。你米缸底下不还藏着一些吗？你的老婆本不都藏在这些地方吗？你行，你可以。现在怎么赶路呢？你以为都没了？干什么呢？不是，你就藏了这点钱啊？不然呢？交啊！哼，还要不要路费了？各位哥哥姐姐们，来来来，卖菜了卖菜了啊！卖新鲜的蔬菜啊！哎，过来看看啊！对啊，这才好。哎，对，可新鲜了。大家听我说2句，这个蔬菜呢是刚刚从地里挖出来的，非常的新鲜。我跟你们说，最重要的是买这些菜呢，这个小公子送货上门。送货是吗？你慢慢来，慢慢来，慢慢来，慢慢来啊！哎，3两，正好啊！慢来，慢慢来。哎，李莲花你怎么走了？这才多少钱一斤啊？怎么留我一个人呢？哎，都有。
无言参见尊上。我想知道必察之毒的解毒办法。是。还有，天机堂少主方多病，去探探他的底，或许对我有用。这些事情不要惊动角力桥的人。属下这就去办。哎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刚那人是谁啊？你站住！正好李莲花不在，我有事要问你。你今天为何对他动手呢？啊？别不说话，我知道你绝非铁头奴，所以我要问你，你接近我们究竟有何目的？你觉得你身上有哪一点值得让我接近？你果然是冲着李莲花来的。哼，不然冲着你来吗？算了，本少爷不跟你这种武功差的人计较，懒得和你说。我说到做到，一定会让你再与我一战。失魂的最后行踪出现在彩莲庄，我会和你去一趟。等找到善孤刀的尸首，别忘了你的承诺。真是死脑筋。李莲花，我告诉你一个秘密。这个阿飞，昨天神神秘秘去见了一个人，我还特意追了上去，可惜让那个人给跑了。不过我能肯定的是，他肯定有什么事情隐瞒着我们。哼，这个阿飞，他的来历绝对不简单。放心吧，我认识他10几年了，对他很清楚。啊？认识10几年？不是才一面之缘吗？是啊，这见的不多，但知根知底啊。哎，我瞅着天马上就要下雨了，赶紧洗尘吧。啊，你别转移话题了，你快说。这个阿飞啊，你一看他就不太正常，对不对？脾气也不太好。这个人吧，就是个无知。所以啊，见识很短，你也不用往心里去。但他唯一的特长就是功夫深不可测，所以你最好别去惹他啊。功夫深不可测。你这编瞎话，能不能走点心？反正我都已经说了，你爱信不信。等等，你说你们认识了10几年，还彼此了解，合着只有我什么都不知道啊？那这样可不行，毕竟你们现在都投靠我，我必须对我的手下了解清楚。换我现在问你，你籍贯是何处？家里还有什么人？平时有什么兴趣爱好？什么跟你说了吧，我呢有一个兄长叫李莲蓬，莲花山莲花镇莲花村人，未婚妻跟人跑了。我这个人没什么抱负理想，唯一的爱好呢就是喝喝茶、钓钓鱼、种种花花草草喽。哦，信你的大头鬼啊！哎，是你要问我的，答案你又不信，哼！现在的小孩真是麻烦。